记住这8句话，选空调不踩坑。空调淡季买，远离旺季。618双11啊，不一定便宜，但是师傅肯定忙到飞起。认准变频，别买定频。变频不光省电，噪音还小，更不会忽冷忽热的。优先选择双变频，买新一级能效，别买旧能效。10年省下一台空调钱。选择电子膨胀阀，别买毛细管的。电子膨胀阀能够提高制冷制热的效率，也更加省电。认准大品牌，格力、美的和海尔都可以。售后安装更专业，收费价格更透明。内机选择带防直吹的，自清洁就够了。条件允许的可以考虑一下无风感、康达气流以及新风功能。那价格相同，外机越重，制冷效果也就越好，因为冷凝器就在这儿了。匹数买大不买小。买1.5匹的就不选1匹的，功率够用，省得掏钱买新的了。这里呢，我给大家整理了房间面积对应的匹数，赶紧收藏一下。哎，你家空调抽真空用了多久啊？可以在评论区打出来，大家一起讨论一下。